你怎么撞我呀？哎，大哥，明明是你先撞到我。那我不管，手机都给我摔坏了，你看怎么办吧。哎，大哥，你怎么这么不讲道理啊？哎，你这人怎么这样啊？刚才的事情我都看到了，你是不是想讹人呢？那我手机都摔坏了，你说怎么办吧。行行行，那你说怎么办吧，我赶时间呢。行，那你赔我800块钱吧。行，算我倒霉，我现在就给你。哎，帅哥，800块钱太多了，你看这手机也没怎么摔坏，要不这样，我给你200块钱，你修修手机，你看行吗？行。真是的。哎，我的钱包呢？那你等问他呀。帅哥，拿来吧。大姐，这是你的钱包吧？啊，对。大姐，这下你知道了吧？刚才你在打架的时候，他趁机把你的钱包拿走，我怕他跑了，我才这样做的。哦，原来是这样，刚才错怪你了，真是不好意思。没事，大姐，以后出门在外呀，一定要保护好自己的财物。